天气炎热，分享一个非常下火的苦瓜靓汤给大家。锅中放入焯好水的排骨、苦瓜、黄豆、姜片，加入适量热水，扣盖大火煮10分钟，然后放入潮汕咸菜，中小火煲1个小时。苦瓜甘甜，咸菜咸香，煲出来的汤不需要再调味了，你也试试吧。